昨天那个中枪，咱俩今天再排练一下，行不行？还有什么奖励呀？最多1根猫条啊，干就干，不干拉倒。看我的手势。我有没有说过1枪倒？你为什么非得2枪才倒？不行啊！你又找我干啥呀？这个滴个5、6滴就行了。你看见没有？太脏了。免洗精华代替沐浴露，硅胶软头深入清理浮毛，让小猫爱上洗澡。洗完之后呢，再梳一梳，它的毛就干了。你看这成色，它不比你去宠物店还省钱还方便。为什么要养猫呢？它掉毛掉的那么厉害，不听话的时候能气得你牙痒痒。今天我告诉你们答案。其实从一开始，并不是小猫需要你，而是你需要它。你需要它治愈你的孤单，你需要它在你心中种下一份牵挂，你需要它成为你心中那个爱而不得的陪伴。你需要它的太多了，而它只需要你爱它就够了。现在你可以出去了，走吧。你看他在看我，他就是在反复的去确认我的指令。停！啊，掉头。你看，又一次在思考我的指令。走，走，走。我把这个放到这儿。来，握手。快点了。那这个呢？来，握手。大哥，你要不要这么现实？换一只。你真是把人的人情世故演绎的是淋漓尽致啊，大哥！我上厕所啊，出去啊！我不需要你陪，去吧，出去吧。你在这我拉不出来。值得入手。一盆鸡胸肉不好好吃，扒拉来扒拉去，看着就来气。你奶奶个腿！那肉你要么你就好好吃，不吃就别给我扒了啊！你不服是不是？扒拉的烦人。我来了，停！我躺下。我家猫在阳台呼呼大睡，然后我现在上厕所。当我把马桶盖放下来的时候，来了。小李白，上树来，上，好嘞，三哥往下倒啊，往下倒，来倒，往左拐，哎，好嘞，倒 ，OK。这仨月没出来，吓得不敢出来了。
三哥，快点过来，来到我这儿来，来快点。你别笑。姨姨们说用勺子喂就不会吃一脸了。姨姨们又说放地上就好了。他们说太高了，那我给你放到那儿，你自个儿吃行不行？那我有什么办法？放地上他不吃。三哥太客气了啊！我不吃，我把那个放到这儿，来握手，快点来。那这个呢？来。握手，大哥，你要不要这么现实？换一只。你真是把人的人情世故演绎的是淋漓尽致啊，大哥。这姨姨们说你只有前拉伸没有后拉伸，你今儿给补一下行不行？标准一点啊。我上厕所你盯着我，我拉不出来。你去门口坐着，行不行？你看着我，我拉不出来。你把头转过去。满足姨姨们3个愿望，姨姨说到盘子里。姨姨说用勺子喂。如果你觉得现在的收入不乐观，你可以尝试跟你家猫合作。在猫尾巴的末梢呢，有一个穴位叫甲四穴，每天按摩3次，每次5分钟，大概1个礼拜以后，你们就可以一起出门挣钱了。差不多倒1次的话，能挣5万块。这个全开放的猫砂盆，我现在用了2月了，一次都没洗过，看着有些埋汰。没关系，一会儿就干净了。开放的比封闭的清理起来那可简单多了，两边的扶手呢一抠就下来了。中间这个是清理的主要部位，取下来之后呢，直接扔到卫生间里边，直接用纸冲，冲完之后用毛巾或者刷子直接刷就行了。你要是觉得脏，可以戴个手套，我一个男的就无所谓了。看看清理完之后是不是干干净净的？我家这个猫砂盆呢，一次性可以装15斤猫砂，我家2只猫差不多可以用个8、9天。如果是1只猫的话，10几天没有问题的。2只猫1个月的猫砂大概是40斤，目前的话只能用矿砂。PCC 买的话，费用的话大概是在50块钱左右，还是比较省的。那么猫咪在里边上厕所，即便你家猫有20斤，也是可以自由转身的。封闭的话那就费劲了。APP 上还可以主动的去清理抚平，提醒你去添加猫砂，还可以看到猫咪每天上厕所的次数，这个也是变相的去了解猫咪的一个身体健康。总体来说，我是非常满意的。一个养猫人，你想想，7、8天不用铲猫砂，真的很爽。如果你平时经常出差或者想解放双手的，这款猫砂盆我是真心的给大家去推荐的。以前我听人家说猫的后脑勺是长了2双眼睛，我还不信，现在我彻底的信了。当时我家猫是背着我的。你都没看，你咋知道我要踩你尾巴？你不嫌臭啊？嫌臭出去呗。嫌臭了出去啊！厕所胖臭。出去。你在这我拉不出来，出去。快点啊！还犟嘴，对。有人说他是故意的，有人说他舌头天生是外卷的，你们觉得呢？有一意说要用勺子吃，就不会变得满脸都是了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谁5点吃饭呢？滚！奶奶個腿更兇喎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过分了啊！大哥，你再拉我头上啊！饭还睡不睡了？哎，这样安全。当时是半夜，我好不容易忙完工作，心情比较放松，我就主动的跟我家猫玩了一下，也不知道它哪根筋搭错了，居然攻击了我。
这个是我养了它2年第一次抓伤我，哎呀，真的是自作自受啊。它后来好像也知道自己错了，然后我上厕所的时候不停的去蹭我的手。挠的昨天，我昨天跟你玩呢。好了，我不疼了，不疼，这么我挠的就。算了，我原谅你了。最近这个天气变暖了，我发现我们家2猫的主卧里边空气中这个微尘呢，包括浮毛特别多，所以我就入手了一台这个加超的空气净化器，牺牲了我好几包烟钱。然后我发现它真的是浮毛和臭味的克星。我是放在我家猫经常卧的地方，就是这个阳台。我在旁边看了一会儿，只要有浮毛，稍微靠近这个机器，嗖的一下就被吸进去了。你别说这吸力还挺好啊！我把卫生纸放到边上，它也能吸得过去。但卫生纸可比浮毛重得多，所以吸毛这一块脱手的没有问题。再一个就是猫咪那个粑粑的臭味，包括如果你的房间里边有烟味，那么这个净化器也能把这些味道全部给轻松去除掉。为什么它能去除掉呢？可能是跟这个滤芯有关。这个滤芯它是水果的一个材料，外边可以吸附毛发，中间呢过滤花粉、产螨等一些过敏源。那么有效的拦截率高达99.97%。最里边一层呢是椰壳的那个活性炭，宠物的尿骚味包括烟味最怕它了。然后我们在手机里边还可以时刻监控你整个房间的一个空气质量，还有滤芯的一个使用状态。那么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如果你觉得它吵，你就开睡眠模式；白天的话可以开自动。一天的话用到头也就1度电左右啊，完全毫无压力。这空气好的人的心情其实就好啊。其实我这几包烟，还牺牲的挺值的。来，起来，给你换个有钱人都在用的这个猫抓板。这猫抓板可老好了。夏天热，猫咪更喜欢透气的猫抓板，可以磨爪的，可以睡觉，还可以蹭屁股。采用高质量、高密度的瓦楞纸，像我这样170斤的踩在上面，它也是正常的，该坏就坏。小猫呢，用个1年，挠不坏，还不掉屑。上秤，赶紧上秤上称上几斤了，快上去，称完给这个吃，来。哎，上来啊，上来，好嘞，坐下，4.95，好了，称完了，滚吧，小哥，神奇的一幕出现了啊！现在俩都在睡觉啊，一个阳台，一个在窝里边。我上厕所，10秒钟之内他们必到。刚才没到10秒。哎，好像遇着黑猫，这有说道是吧？黑猫它又叫玄猫。啊，它以前在中国古代的话，你想只有权贵啊这种有钱有势的人才能养，普通人还养不了。它原本就是农村的猫嘛，中华田园猫。那它看到耗子就是天生的，它能有意识去抓的吗？还是它躲着？它见了耗子必须给它抓着。猫生气真难哄啊！今天我带3哥去长城了，然后没有带小李白，因为我不知道那个长城有多高啊，我就没有办法把他俩都背上，所以我就只带了3哥。但是呢，我真的万万没想到小李白那么生气。今天都已经第2天了，走吃猫条去不去？都不带正眼瞧我的小气鬼。打起精神来，别睡了啊！等会儿呢，小李白给3哥按摩，3哥你不用动啊，我在一边解说。咱们仨今年争取努力啊，年底了给换个大 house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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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我装成木偶人，猫看见我的反应。
作为两只猫的铲屎官呢，我真的是已经1个礼拜没有铲猫砂了，这种感觉真的非常爽。最大的功劳就是它怡宝的开放式自动猫砂盆，目前呢已经用了1个多月了。每次换砂我都会在猫砂盆上标注上日期，每次都是12级猫砂 ，APP 呢都会显示80%，一共是测试了4次，测试的结果基本一致。今天已经是4月1号了。28、29、30、31、1号，今天已经是第5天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下边有多少。哦，这么多了，5天了。我估摸着还能用2天，再用2天吧。差不多在第8天或者第9天的时候呢 ，APP 呢会提醒你清理粑粑。4月4号下午1点20，然后里边装满了。满满的，然后这个报警了，它提醒这个就是你看那个红色的地方，就是显示那个这里边满了，所以你把它清了就行了。我是从27号下午5点装了13斤猫砂啊，然后你看28、29、30、31啊，1号、2号、3号、4号，今天是第8天，然后整整就是说8天没有铲猫砂，2只猫啊，2只猫，所以大家如果经常出差的，比如说出差的时间在5天左右的。就这个猫砂盆完全可以用。如果说是1只猫的话，那么用的时间会更长。那么这个猫砂盆清洗起来也非常方便，两边的扶手一按一拆，扔到卫生间，直接用手搓就可以了。那么这种开放式的，你不用担心会砸到猫，就算20斤的猫在里边转身也是非常方便的。那么 APP 上呢，还可以观察到每天猫咪入厕的次数，相当于告诉了我们猫咪的身体健康。像所有的猫砂清理啊、抚平啊、换砂呀，全部都可以在 APP 上操作。说完优点，我再说一下缺点。那么矿砂的话，它是比较容易被带出来的，不管你是电动的还是普通的。那么买2个猫砂垫即可解决。再一个就是工作的时候，这个电机的声音一开始觉得有点大，不过用了1个月以后啊，早就习惯了。总体来说，优点大于缺点。如果说你也想用科技来解放双手，那么相信我，选它没错的。握手，握手。如果这种情况猫咪不握手，你们3指往下再2指，5指的地方这儿呢，你看这儿有一个平滑穴，摁着它不松手，每天坚持3次，每次5分钟，然后过1个礼拜啊，然后你们家猫左右都会握手。握手。哎，好，换一只。哎，好，真乖啊！你饿了？我拉不出来，你得表演个节目助助兴，打个滚吧，行吧？哎呦我的妈！都怪这个鳕鱼冻干，把我家猫的脸吃得越来越圆润。它是一整条特选的鳕鱼，没有任何添加，配料表就只有鳕鱼。小猫吃起来鲜香酥脆，除了磨牙补充营养，还能补充身体所需的欧米伽3，让毛孩子毛发更健康，低脂肪高蛋白，长壮不长胖，毛孩子可以放心吃。快给你家小猫安排上吧！我这是要干啥？这是要干啥？这是要干啥？你不是给我装高冷吗？好了，手也握了，那猫条就扔了。感冒了？一会儿吃药啊。别着急啊，再拉20分钟就完了啊。你走不走？你不走，我走了啊！猫咪上厕所的时候，告诉它城管来了。城管来了，专门抓那个随地大小便了。别整完了，赶紧埋着啊，不然一会儿发现了，我告诉你，关你1个礼拜。想抓我没买。好好买。没来，放心，没来，我看见你。没来。你别笑。哪有5点多吃饭的？谁家小猫5点吃饭的？啊？滚！
回自己房间去。看，他每天都在我眼皮底下，我依然不知道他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悄悄长大了。当时我把整个房间都找了一个遍儿，任何地方都找了，我以为丢了呢，但是你们万万没想到，你猜他在哪儿？通过三姨介绍来我店里敷面膜，这是今天的面膜很新鲜，沉浸在面膜的海洋不能自拔。我们还给他升级了尊贵服务，金勺驾到。你看，真的变白了，客户很满意，承诺下次还会来。一只小乳鼠冻干3块钱，说实话不便宜，但猫就喜欢吃，因为猫天生就是吃老鼠的。老鼠体内有猫需要的牛磺酸，对猫的视力、肝脏和肠胃都有好处。有人说了，哎呀，吃小老鼠好残忍的，我绝对不会给我家猫吃的。其实现在啊，猫只不过是不用自己抓了，它如果真的自己抓老鼠吃，你还会觉得残忍吗？2根猫条，行不行？2根，来握个手，全给你，全是你的啊，全是你的。来吧，握个手来。是因为没有拆开是吧？拆开了啊，现在拆开了啊。饿的肚子都瘪了都不吃饭，你给我装死，我给你弄吃的。行了行了，好了好了，走，领盒饭去了。每当我上厕所啊，放下这个马桶盖，我家猫就以为我又来偷吃了。盯着我，我不吃屎啊！你不用看，我真不吃，我不是狗。啊，我不吃屎。睡醒啦？你睡多长时间了？你看我说一句，他顶一句。不许说话。哪有小猫说话呢？你说相声呢？过来来，给我唱个歌3段。这上厕所太没意思了。你就还唱那男高音呗，你拿手的。咋了？多饿？我不信，你学一个又困又饿。哎呀妈，又困又饿是不是？来，过来，咱们下一场戏啊！我开枪，你倒下，装死，听见没有？好，我准备好了啊 ！biu biu biu， 欧了啊！来给3哥安排个盒饭来。有人举报有2只流浪猫，今天把它抓回家。昨天下午呢，在菜场给我家猫买了个不倒翁，本来是想给它们玩的，可没想到买了一个刺激，没到第2天就没气儿了。但是正是因为没气儿了，我才发现原来在猫咪的眼里边，玩具是有生命的。自从不倒翁倒了以后，小李白就一直坐在旁边，它时不时的还会盯着它看，好像在想着，哎，你怎么倒下了？你怎么不起来呢？直到后来我把不倒翁扔掉，它才离开。为什么要养猫呢？它掉毛掉得那么厉害，不听话的时候能气得你牙痒痒。今天我告诉你们答案。其实从一开始，并不是小猫需要你，
而是你需要他，你需要他治愈你的孤单，你需要他在你心中种下一份牵挂，你需要他成为你心中那个爱而不得的陪伴，你需要他的太多了，而他只需要你爱他就够了。你们知道大哥平时是怎么敷面膜的吗？金链子标配，这是真功夫。你吃到人小李白脑袋上了。那吃就吃。猫的吃法，我真分利点，额外卷。当时我就是给他看了一下过年的时候抱我们老家狗的一个视频，我没想到他真生气了，然后我怎么跟他讲话他都不理我。我万万没想到，原来猫也会吃醋。别生气了，三哥，我以后保证就爱你一个，我发誓。你又得吃药了，三哥。啊，不苦啊，吃完就好了啊。我给你拿去。来，上来，上这儿来，来。他也得拆开，你不拆开他不上来，他老聪明了。来，握手。往哪儿看呢？握手来。好，换一只。好，滚吧。我又骗你了。睁开，睁开，闭上，闭上，闭上了，别这个半睁半闭的。羞不羞？当着我的面，你俩敢干这种事儿？你俩可都是公猫。小李白不懂，你也不懂吗？啊！赶紧给我下来！一会儿传到网上，我告诉你，你俩就会被网暴，听见没有？来，过来，快！你去那个上边称一下你几斤了，去！啊，称一下几斤，快！啊，站上去！哎，再往上站，站4个脚都站上去。哎，好嘞。几斤了？当时我的意思是先给三哥喂，然后等会儿再给小李白喂，他俩分开喂。结果小李白以为我偏心，然后就气哄哄的就走了，就再也不搭理我了。过来，来，给你吃2口。来，后边呢，我再怎么喊他也不过来，拽着呢。啊，不给他喂，他生气了。你看猫也会生气，那差不多大概有1天都没有理我。来，上来，上这儿来，来。他也得拆开，你不拆开他不上来，他老聪明了。来，握手。往哪儿看呢？握手来。好，换一只。好，滚吧。我又骗你了。30分钟啊！你把你的手全部洗一遍，准备吃饭了。你别笑。坐。不许说话啊！我让你在这儿安安静静的待着。哎，对了，不要发出声音就行了，可以张嘴啊。真乖啊，真乖。咱俩就6天没见，你也不至于这么黏着我呀。我头一次见猫，真的跟狗一样。我刚回来的时候，这小子都会说话了都。你那点矜持劲儿都去哪儿了？给猫喂药讲究眼疾手快。我出去一会儿啊，小李白，你帮我照顾一下，行不行？啊，那我出去了啊。
我桃花运旺不旺？我财运旺不旺？财运，没财运咱俩都得饿死。想好了啊，财运旺不旺？啊，这就对了。现在你可以出去了，走吧。你看他在看我，他就是在反复的去确认我的指令。停！啊，掉头。你看，又一次在思考我的指令。走，走，走。舌头向外卷怎么办？有一说用勺子。哎呦我的妈！饿了，啊，饿了出去等着吧。我上完厕所给你喂吃的啊。好，坐吧，坐，啊，原地坐，啊，原地坐。哎，对了，啊，真乖啊。等会儿呢，你演个死尸啊，我开枪，你就倒下就行了，听见没有？来，3、2、1。OK， 好，过了啊，去领盒饭去吧。时间过得真快呀！我出去6天就回来了啊，拜拜。每天怎么喂我都标注好了。兄弟们，你们有没有听说过一个猫手在上原则？就是说小猫咪的手必须在人手的上方，如果说它的手在人手下方，它就会一直进行这个猫手人手的这个交替动作。但是玩时间长了呢，它会不耐烦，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了，因为有可能它就要给你致命一击。你俩贱啊！来看镜头啊。鸳鸯双栖蝶双飞，满园春色惹人。还挺像的啊。过来，来，你俩都过来，快点儿。装听不见是不是啊？啊？来，过来吧。好，来了一个了，你来不来？快点儿上来。好了，都到齐了是吧？好了，开会了啊。猫条等会儿再说。小猫的新装。你就是我的父亲，云高风轻，不走下水，停在这里实现。来，起来拍个照再睡，三哥，起来拍个照再睡，来。哎，真乖啊，真乖。你把脑袋往前面再凑凑，要不然脑袋拍不全。好嘞，咔嚓。